过年好呀！欢迎来到玩具对对碰，我是小兰姐姐，我是月月姐姐。我们都是又大了一岁的小兰姐姐和月月姐姐。不想长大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有好玩的玩具，让我们一起来玩。那我们过年给小朋友们带来的到底是什么样的玩具呢？我们这次又是一个发挥自己的想象力和创造力的玩具。那其实月月姐姐手里的这个就是，咚咚咚，变长。当然不是金箍棒了，它只可以变短。那把它套在一起呢，就可以变长了。所以说呢，是一个我们不太常规的积木。是个很特别的积木。那用这样特别的积木，让我们来搭特别的东西吧。好，快快进入我们今天的玩具对对碰。那接下来让我们把积木都倒在桌面上吧。好多种颜色哦。是的，哇！天哪，我们的桌子上已经盛不下我们的大块积木了，已经摆满了。真的好多哟。我看到这里有轮子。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坐小车。对，各种小车。哇，那积木真的是很多种多样的。我们用这么多积木来搭什么呢？搭什么呢？那我觉得我们其实人多的时候比较喜欢玩嘛。对，我们来搭一个可以玩的地方。我们来搭这种就是大家可以在上面我想到秋千。那我们就搭一个秋千怎么样？好啊。快搭好秋千，让月月姐姐去荡一荡吧。好，那我们我先来准备一下这个秋千上面的，我觉得可能需要这个轮子。那我这边呢，来做一下底部。好，那我要把它建得非常的坚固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，好多小朋友一起来玩。没错。那其实我突然间我知道了，我们为什么要在过年期间推荐我们的积木。其实我是觉得就是积木这种东西呢，我们是可以很多小朋友一起来玩的。对，小朋友们非常适合大家一起。对，可以和自己的家人们一起来玩。我这个上面好像差不多了呢。我知道我们这两个应该是重了的。对，然后那我需要再做一个这样的底。月月姐姐的小秋千马上就要做好啦。我要绿色的，然后上面有两个红色的，那我这边呢，黄色和蓝色的搭配我觉得非常的好看。小朋友们也可以在搭建的时候呢，就是多多注意一下颜色的搭配。那现在呢，我们两个人的秋千已经做好了一大部分了。对，那这个呢是月月姐姐做的，两边撑着的这个算是地基。对，然后你看上面也需要有这个小轮子，这样它可以荡起来。对，然后上面呢是小兰姐姐做的我们这个秋千的上面。对，我们还可以接下来再继续。下面该做我们的小底部啦。那我们要坐在什么上面呢？首先我觉得这应该是两个的这样的一个，这样的。好的。然后这边也是，我知道中间应该是要有一个长的，应该是有一个就是底托。现在我们秋千已经搭的出具模型了。那我觉得下面呢，我们其实是需要一个大大的板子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可以看作是一个双人秋千呢？当然可以啊。对，可以一边做一个小朋友，然后大家一起来荡秋千。那我觉得如果这样的话，我还是觉得有稍微那么点危险。那我们应该就是给他加一个类似护栏和把手一样的东西吗？对，我觉得这个就可以，正好放在我们的边边，托住。那我感觉我们的秋千其实除了可以这样荡来荡去之外呢，它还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事情。还可以做什么呢？比如说那我请一个小朋友来。对，耶，姐姐，我看到远远的看到你们这里的这个秋千好好玩呀。那我知道佩奇其实是非常喜欢荡秋千的。对呀。那快来我们的秋千上来感受一下吧。我们这还是双人的哟，没有玩过的。荡呀！哇，好好玩呀！让我来荡，让我来荡，好好玩呀！那我要叫上我的好朋友们一起来荡秋千。坎迪也来了，欢迎小猫坎迪，来，我们一起来荡。
看我们的佩奇，还有我们的小猫坎迪，在我们的军舰上玩的非常的开心呢。是呢。啊，我知道我刚才想要说它还有什么用了，还有什么用呢？就是可以我们多个小朋友一起来玩，而且呢，我们可以更加团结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同一个秋千，我们要一起荡才行。对，因为要使一样的力，在同一时间。要不然我们的秋千是荡不起来的。对，要协作好。哇，那我们这个秋千搭的还是非常非常的值得的。对啊，好喜欢今天的秋千哦。嘟，哦，佩奇、肯迪，你们两个人在玩的是什么呀？啊，我们玩的可是双人的秋千呢。双人秋千，这个是小蓝姐姐和月月姐姐用积木搭的吗？啊，是啊，可是刚刚做成的呢。哇，新的玩具。不过呢，搭积木这种事情乔治可是非常在行的，所以呢，乔治决定，我之后要用积木搭一个小汽车，绝对比秋千还要好玩呢。哦，是吗？你不信，你不信。我非常期待哦。好，那小朋友们你们也要期待哦。小智要开始用这个积木然后搭一个漂亮的小汽车了，要期待哦。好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在今天的玩具对对碰当中呢，我和月月姐姐又一起用积木搭了这么一个漂亮的秋千。啊，这个是月月姐姐最喜欢玩的东西。可以在天上飞。那小朋友们，如果你们也有创意的话，也可以用积木搭出自己想要的各种各样的玩具呢。是呢。那在我们的故事结尾的时候呢，乔治说要用我们的积木做一个车。对，我还是非常好奇的，他会做一个什么样的车呢？那小朋友们，如果你也同样好奇的话，请记得一定要锁定我们的节目哟。好的，那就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